1-1。 发球4-3。 5-3。 换发球4-5。 5-5。 6-5。 7-7。
换发球8-6。换发球7-8。8-8。9-8。9-10。继续比赛。10-10。正身高的阿个是吧？他一放网肯定叫打网不能的，所以不要急着忙，有的就是想打他第二拍的在跑这个，急忙急的注意，动忙急的说，啊，一打网别人要一个启动的，啊，要离气的更近的，要更安静的，啊，这一步就要更安静的，不要说一推啊就慢有的准备到有的去，急的跟更，但不要冲，慢急的跟，是吧？20秒，不要太近，其他的跟。继续比赛，11-10。换发球，11-11。换发球12-12。
13-12。13-13。13-13。发球14-14。球16-15。16-16。
17-20。速度了，还要一个速度啊！真的给这边打个调过来，应该顺风的，啊，所以个举高的要控制哈，是吧？另外个在心里的不要急，预想每一分都要冒快去夺它，是吧？另外东西都不要憋坏，在这个心里高就不要有这东西了，一脚弄死它，或者一记的每冒要想冒快就得分，要耐心，打法高的再打高的要耐心，啊，出局的话要注意点，该打个局我再接着他打，啊，不该接的熊不要去硬打。待到我有机会了，我就想加速的话，逼速的根本就慢慢来好了，啊，要注意点啊，这个重心不要冲啊，重心不要冲啊。第二局比赛开始，0-0。换发球2-2。球3-3。
乒乓球4-0。7-5。发球6-8。发球9-6。8-7。下一下，然后给他打出球票，你要挡一下，就挡一下，给他没关系。哦，能抽当然是可以，不过不能抽的时候，你就不要跟他抬头，因为他这样抽顺风不算，知道吗？他打一拉掉，他很容易出界，啊、哦，碰一下他很容易出界。20秒。继续比赛，11-7。换发球8-11。
9-11。破发球是2-9。10-12。11-12。13-13。14-14。16-15。16-16。
发球17-16。谢谢。现在您在大屏上看到的，不要，哎呀，完了，对，还是不来塞。你要这个打分的嘛，你紧不让你控制吧，你往你没他快，对，往你没他两边搏起来了没他快，你内上的又打不落去，对吧？那么是不是？只有通过球场上来，你下来推下伊啊，阿郎也叫他不该出这个球，对吧？基本他不该不出球的球肯定慢一点，肯定慢一点你就得主动了，对吧？啊，不要去接，不要一块把人就往几个人去打，是吧？那个人。啊，放开点心态，放好点的，是吧？最近有没得太小心了啊？决胜局，比赛开始，0-0。换发球1-0。2-0。
Ready。4-0。
看能不能打一下。啊，精力集中一下。啊，落后是有点多，但是不要放弃吧。这个这边毕竟还是好工作。啊，加一把劲啊！发球12-10。
16-13。好，谢谢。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
17-21, 21-16, 21-17.